然后我也是买了很多酒精，比如说这个，我就随身都会用的这个，很漂亮这样。哦哦，喷雾，你是雾化器，喷雾型的，嗯，哦，超感觉很漂亮，超弱，超弱。那我买一个大一点的，这个强一点的吗？嗯。看起来也超弱，超弱。对，我觉得香桶比较强，好像那个香薰的强。我告诉你，强的来了，来了。我也要，我也要，我也要，我也要。